各位听众、观众，大家好，我是潘露，欢迎您收看潘露使徒堂的节目。今天我们继续跟各位分享临终的《狱中血书》的第四部，我们继续接着上一次的朗诵。1926年担任中共苏州独立支部书记，这是宁钊的舅舅许晶元。有些人加入中共后发现并非所想，之后又回到了教会，但在民国期间，更为人所知的还是从教会流向中共的势力。美国记者艾德格·斯诺在他的《西行漫记》中热情地回忆起1936年安排他前往延安，人们都称为王牧师的中共地下工作者。王牧师的真名是董建武。董就读过圣公会创建的圣约翰大学，并留在了上海，成为了一名很受欢迎的圣公会牧师。1925年到1931年间，他在上海著名的圣公会教堂圣彼得堂牧会执业。教会主要的成员来自上海公共租界里有较高教育水准的中产阶级。1928年。继蒋介石发动对共产党人血腥清剿一年之后，董建武瞒着教会的信众，秘密加入了中国共产党，把圣彼得教堂变成被迫转入地下的中共领导人藏身和秘密开会之处。后来，一位中共党史学家把圣彼得教堂描绘成一座带着宗教神圣光环的红色堡垒。董在30年代曾收养、照顾过毛泽东的两个儿子，他们的母亲杨开慧于1930年被国民党抓捕并杀害。这两个儿子应该是毛岸青和毛岸英，还有一个小儿子毛岸荣从此失踪，并没有下落。1936年，董还帮助安排把他们俩一起平安送到了苏联。宁钊后来在即将走到生命的尽头时，发现自己之所以孤独反抗共产制度，是因为我自己迷途重归的基督徒的良心。但在1949年，他的社会良知却是偏向相反的一方。当时的教会似乎无法像共产党那样勇敢地直面社会不公后面的制度性罪恶，之后不久的土改时期，当宁钊见到一位农村的天主教神父带领信众做弥撒，不响应共产党搞土改、给穷人分土地的号召时，就曾当众斥责神父。在基督教徒群里，许多进步人士认为，要担任社会责任，就必须跨出神圣的一步，倒向共产主义。这成为宁钊所说的时代风向。他后来回想当时自己略显青涩的观点是：国民党总之不免丢脸垮台。时任中国教会顶尖学府燕京大学校长的吴雷川，北大啊，曾宣称耶稣是个革命家，并告诫教会务要维护旧秩序。而要寻求上帝的国，建立新的社会秩序，声称基督教在中国必须顺应革命事业才有前途。吴雷川若不是1944年去世，可能会加入中国共产党，但后来还是有许多燕京毕业的学生迈出了这一步。燕京大学教务长司徒雷登于1945年8月在重庆与毛泽东见面时，毛炫耀道：“当年燕京的许多学生那时都在延安。”司徒雷登回忆说：“我笑着答道：‘我十分了解这个情况，希望他们不枉为燕大学生。”许多传教士对共产运动感到极度的矛盾，既认同其崇高的目标，又反对其暴力手段。这个我用一句话来说：如果一个运动它失去了它的程序正义，失去了它的
合法性，用暴力手段达到什么崇高的目标，我们千万要警惕。共产运动就是这样一个警示。如果他们知道林兆蔚建设一个更有社会公正的中国而投身革命，很可能会表示理解和同情。热宁生是当时在中国有影响力的教会刊物《教务杂志》的主编，他在1934年写给自己孩子们的信中说，发现自己被困在旧的资本主义制度和生活物资分配更为平等的新制度之间。有时我真希望自己还年轻，能够在工人罢工地区当传教士。同年他组织上海的传教士们讨论一系列热点问题，诸如俄国能否为基督教经济秩序提供示范。他曾作为美国南方浸信会的一名保守派传教士来到中国，是中国底层百姓的困境勾起了他对革命的同情。同样，中国的情况也让1917年作为基督教女青年会秘书来到中国的陆默德的世界观激进化，促使他转变为一个投身中国社会主义革命的马克思主义者。在陆默德的影响下，1920年代开始在基督教女青年会工作。30年代负责女青年会劳工部的邓玉志也逐渐认同共产党的目标理念，视之与基督教价值观一致。他配合陆慕德在一次基督教会女青年会召开的学生年会时，教授一门名为基督教与共产主义的课。尽管自己不是党员，他却安排共产党的文化工作者们，包括毛泽东后来的妻子江青，在基督教女青年会的夜校给上海女工们授课。1949年10月1日，邓作为一名中国人民政协委员，应邀和其他政府官员一起登上了天安门城楼，参加了开国大典，见证了毛泽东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的历史时刻。在一段时间里，林昭能够在他的基督徒和共产党员双重身份间找到极为不易的意识平衡。在景海女子师范学校继续学业期间，他也执行党交付的秘密任务，制作和分发油印的中共宣传传单。除了一听油墨少不得外，什么也不用，使图钉把刻好的那纸往桌面上一定有何难哉。但当接近毕业时，这两种信仰之间的冲突陡然加剧了。1949年春，就在解放军渡过长江夺取国民政府首都南京的几个星期之前，林昭和十几个景海激进的学生一同向校方请愿，要求把3月8日国际妇女节定为学校的假日，来庆祝苏联妇女幸福的生活。景海向来不屑各种冲动的政治行为，此时审政的态度在那群学生眼里愈发显得反动，随之因请愿活动而与校方发生冲突，使得林昭与景海疏远，同时也损伤了他与教会整体的关系。教会学校的学生以种种反帝爱国的理由要求停课，去参加刻不容缓的救国行动。此类情形自1911年辛亥革命以来屡屡考验着校方的处事能力。这类事情反映了鸦片战争之后民族自尊的受挫、伤口迟迟未愈的现象。杜威20世纪20年代初在中国待过两年，他发现在中国无论什么地方，只要有几个人聚在一起，大家最热衷的室内运动就是救国。这个杜威先生是美国著名的20世纪教育家，他的学生就是鼎鼎大名的胡适先生。校园里更是如此，像大多数教会学校一样，景海总是尽力冲淡学生们的革命热情。林昭的老师赵增慧写道，当年轻人认定他们必须行动起来马上救国时，老师要做的
就是既要给予适当的同情，又要坚持学术标准，这需要一个微妙的平衡。与之相反，进步学生热于打破这种平衡，于是爱国学生和景海学校管理方的冲突时常发生。比如1931年9月，日本侵占东北三省后，一个景海学生代表团决定前往南京请愿，要求蒋介石对日宣战，并亲自率军队前往东三省督战。当时校方做出妥协，允许获得家长同意的学生前往南京请愿。景海学校管理方经常怀疑，在企图破坏正常的教学的学生运动背后有共产党的鼓动。整体而言，景海的美国教师尽管痛心于经济的崩溃和社会秩序的恶化，但并不认可共产运动，他们还是比较清醒的啊。他们更倾向于支持蒋介石和国民党，认为其政策更像是笃信基督教的政治家所制定的。因此，校方对林昭他们提出的在38国际妇女节停课，与其他学校进步学生一起庆祝的请愿，反应极为冷淡。恰逢负责宗教教育的主任刚从美国田纳西州的斯卡里特学院参加完基督教工作者培训班回来，他训斥毕业班学生的想法幼稚。那天下午，不久前从美国留学回来的训育主任麻包、面孔铁青的跑来训了我们一大顿。林昭用"学生们"那个主任取的绰号这么写的，他自美国妇女应已经完全自由平等，所以从来不庆祝三八来说来，一直说到我们目前唯一的事情就是用功读书，声色俱厉也，声色俱厉的，你们都是热血的青年，可得小心别受了人家的利用。那时林昭怎么都想不到，15年之后，当他反思自己如何把青春奉献给革命时，会说出十分相似的话来形容年轻时自己。他在1965年给《人民日报》编辑部的信中写道：“无数热血青年误中三洞，抛荒学业，不是政务的卷入政治漩涡，而沦为野心家们的工具。”他终于认识到这一点了。当年他曾唾弃过的景海女师训育主任的话，也许又在他脑际回荡。但在1949年3月初，林昭和同学们却为庆祝我们自己的节日，为争取权利、给革命女性精神撒下更多的种子，进行了不屈不挠的抗争。最后，学校管理层做出让步，满足了他们的部分要求。3月8日。可用1个半小时来庆祝，但不取消当天的课程。显然，校方把此次冲突向政府做了汇报，可能因此事件，也可能因为林昭地下印刷中共宣传材料的消息走漏风声，林昭和同为地下党员的学生李碧莹上了国民政府苏州城防指挥部的黑名单。跟我一样啊，还是苏州啊，苏州国宝。政治警察、特务系统，您知道跟我的生涯有多么的相似？不同的就是我没有在监狱，没有殉道。中共地下组织得知后，发送紧急情报，于是，在景海任职的两位进步教师某一夜突然神秘失踪，林昭和李碧莹也都接到党组织的命令，要求他们迅速撤离。你马上照办，前往上海。林昭却不按命令行动，他相信作为国大代表的女儿，自己不会有危险。此行为显然违背了中共一切行动听指挥的原则，于是他被开除了党籍。这是他第一次被开除党籍。林昭没有遵从撤离苏州这强制命令，是其性格使然。他的一生都在坚持自己的判断，但作为党员，这样的任性是不可原谅的。在中共胜利前夕失去党籍，此事成为他心里一个沉重耻辱的包袱。他在1951年给一位革命同志的信里写道，在他的革命生涯里，深感这个污点的可耻。他唯有献身革命，做党交给年轻一代最艰巨的工作，来为自己赎罪。
1949年4月下旬，中国人民解放军攻占苏州和当时的中华民国首都南京。同年初夏，林钊从景海女子师范学校毕业，他才气过人，数学除外。哎，我跟他正好相反，我数学好，特别在古典文学方面尤为突出。博学的父亲自幼继位严师，曾让他帕癌守心，严父啊。父母一直期望他人上大学，所以当得知林钊偷偷申请了苏南新闻专科学校且被录取时，简直就是当头一棒。苏南新专是由中共苏南区委于1949年7月在无锡开办，旨在培养革命记者和宣传人员的教育机构，距苏州40公里之遥，其学术水准堪忧。那时的中共苏南区委负责包括苏州在内的长江下游地区5个主要城市，苏南区委负责，苏州、无锡、常州、镇江，应该包括上海吧？我不清楚，不包括上海。林钊的父亲彭国岩并未加入欢呼中共胜利的人群，尽管在担任县长期间，他也曾帮助过一些革命青年躲避追捕。国民党的统治瓦解之时，他告诉家人自己要效仿溥仪和舒淇，这是苏州的历史上的两个著名人物，啊，溥仪、舒淇，不食粥糜。这两位商代遗民拒绝臣服周王朝而隐居深山，以树皮、野果为食，直至饿死的不屈气节，为中国历代的读书人所尊崇。林钊的母亲许宪铭，也沈正的支持共产革命。内战结束前的最后几个月里，他仍然保留着中国民主同盟会员的身份。与此同时，他也通过在国民政府内的关系，秘密地帮助过共产党人。那时，两位中共地下党员被派到苏州策反，与许宪铭接上了头。他欣然相助，帮助他们联系上因刺杀军阀孙传芳而闻名的女刺客施剑翘。施从上海警备司令部获取了重要情报，通过许交到了两位地下党员手里。许宪铭还策反了几位国民党特工，并说服一些地方自卫队供中共调遣，但林钊选择中共的新闻科专科学校而不上大学却另当别论。许宪铭怒火冲天，禁止林钊前往新专报到。彭国岩也警告女儿小心被职业革命家蒙蔽而受伤害。他告诉她，利用青年人的纯真热情搞政治是最残酷的。他父亲非常清醒，不愧是受过英国教育的人。而许宪铭他母亲因为在中共革命中做出过重大贡献，所以林钊一家，因为他父亲是国民党县长，都没有叛成历史反革命，而是被认定为革命家庭。所以林钊的出身是什么？红五类中最红的革命家庭。但这一切都是徒劳，林钊绝不妥协。一天夜里，他从卧室的窗户爬出去，试图逃跑，被母亲捉住带回后，仍不死心，称自己已经下了决心。母亲威胁他，要与他断绝家庭关系，也无济于事。许宪铭告诉他，如果坚持离家出走，就得下文字书，从此活不来往，死不地窖。林钊决然拿起笔，一挥而就，转身上路。这是他的性格使然，所以他最后在监狱里抗争，跟他的性格是有关系的。当他注册入学填表时，在家庭成分一栏填写了“反动官僚”，变成了黑五类了啊！为了能够成为革命的新闻工作者。为了去建设一个让孩子们在阳光下快乐生活的新社会，他义无反顾地离开了父母。好，我们今天就读到这里，因为接下来是第二章，脱下皮鞋换草鞋。好，感谢大家收看潘多斯图上的节目，也感谢您订阅会员频道，会员频道将每日更新，谢谢各位。